老公，你知道千秋大业一壶茶，万丈红尘一杯酒的道理吗？你起得那么早，又想给我来洗脑，我才不上你的当。给你承诺，你又会记在本子上，以后一旦触犯，结果必定完蛋。老公，喝酒真的不好，事业越成功的男人都是喜欢喝茶的。你这怎么有味啊？你不喝我不喝，中国好酒往哪搁？你不醉我不醉，马路旁边谁来睡？摇摇头，挥挥手，蹦蹦跳跳喝一宿，朋友们都别走，再来两瓶漱漱口。我今天就把话撂在这里，你再不戒酒，那我就离家出走。我就不信你那些狐朋狗友会给你天长地久。老公，我爱你 ，I love you so much。Fucking your sex part 的书法一直读你，你赶走我就叫踢死你。你说什么？我说你别走，我要带你去迪士尼。那你以后还喝酒吗？我今天不喝酒，实在没办法我就少喝，实在没办法我就今天不多喝。滚！老公，我牙痛怎么办？那好吃，吃了奶子还要吃酱板鸭，吃个瓜子西瓜还要吃几啥？我再看你至于把一麻，结果扭坐在我的墙，你怕是情是没吃过？嘴巴不是吃的，是用来干嘛的？哦，你可以吃，但是你吃这么多，我怀疑跟我结婚是来蹭吃的。我靠，不要再挑战我的底线，我牙痛是让你指点，不是让你指指点点。好吧，我看看你牙齿啊，你牙齿边上有个洞，牙洞边上有条缝，有条虫子咚咚咚，那肯定牙齿就会痛啊。那怎么办？牙痛不是病，痛起来要命，如果想不痛500就搞定。老娘我天不怕地不怕，你关键时刻搞敲诈，肯定可以治好。出家人以慈悲为怀，你不给钱我下不了台。如果你敢耍花样，我打得你变臭皮匠。施主，请随我来，走过这条街，穿过那条巷，对面就是牙科医院。滚！老公，你开车送下我，我想去买点面膜。每天只晓得说，我忘了你就脑壳痛，下班回来就更高，休息都不知道考个驾照，因为麻子还没脱。为什么每天敷面膜？如果面膜美白又不水，你干脆从脸敷到腿。你再吼笑试试，哪个女人不想有一张精致的脸？哎，你既然这么爱惜你的脸，为什么鼻毛长出来都不剪，还说自己惹人爱，让牙缝里面长韭菜，脸蛋白，脖子黑，还以为你去过乌拉圭，真是可笑可悲，我会把你生成牛粪堆。老婆，你不是说好今天不打我吗？你今天开心，你怎么这样子会没朋友的？我是答应你了，可是我的手控制不住啊，要不你打回来。真的吗？那我会落你手不是帮你忙，我一胖娘打你出湖南。还真想打回来。滚！你的手怎么了？我没事，我叫武弟好开心，激动的有点手抽筋。老公，我要减肥，最近又胖了几两，都超过3位数了。以后不要喊我吃夜宵，也不要炖补品，听了没？看你知书达理，文质彬彬，你简直就是磨人的小妖精，人要脸，树要皮，电线杆子要水泥。你什么意思？不给你吃，你骂我坏蛋；给你吃，又害你上班。问题是你哪里胖了？长胖几两？上个厕所都能解决的事，还在这里胡搅蛮缠，我忘了就烦。呵，此时无声胜有声，以后谁把谁当真？人生路上都是坑，谁也不是谁的灯。你这个刁奴，看我怎么？哎，老婆。哼，你照镜子看看，你丝瓜腰大长腿，五官脸蛋超级美，人又高屁股翘，发自内心想尖叫，标准的体重和三围，此等货色真是千年等一回。货色都来了，那我是正品还是次品？公平。哎，老婆，天气果然这么冰鲜，老坑的了。你想吃什么？我下去买。你即使睡了，什么都用我来搞。你没学过株洲龙吗？进过株洲烧啊？你下午回来那神，肯定要买点红牛提的神。而且我真是长身体，纯友来呵护我和你。若想脸蛋美白又保湿，那就买点葡萄汁。天气炎热怕上火，王老吉应该有效果。如果口干想打湿嘴，那就多买几瓶矿泉水。果冻橙汁也要买，豆奶椰奶花生奶，雪碧可乐娃哈哈，西瓜香瓜哈密瓜。你看看还有什么用？我就要这个夏天我最摇摆。老公，你说的对，来，我给你捶捶背。你能够认识到错误，我倍感欣慰。你能够帮我捶背，哪怕你帮我做牛感，我也不累。来来，要捶得有节奏，让我有帝王般的享受。我靠，我先下房会当光光猫，你来个回手掏。你吃不了嘴，洗澡停水，做旋转木马，咱们都不耐心吧？老公，你怎么不吃饭？
吃不下。别人家里大鱼大肉，我看了这几样菜心里都难受。做人要有良心，你是存心想让我变猴精？吃个饭你好挑三拣四。如果我是随便的人，当初娶的就不是你。只有我的生活有品质，对爱情不智，对你有心智，我们才会生活的不可一世。想吃就吃饱，不吃就拉倒，总是说道理，我打的就是你。总是庄周梦的蝶，你是恩赐也是劫，如果你敢再胡闹，我送你回娘家去报道。嘿呀呀，你敢不吃完这碗饭，我再给点颜色你看看。我不拿出点实力，你还以为我不是张无忌？气运丹田，憋出泪山，按太阳穴，龙刮眼宽。我马上把这碗饭吃光。